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推荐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谢金燕的老歌《笑笑看一切》啊。谢金燕不只是电音女王，早期的这首歌呢也非常的好听，不输给月弯弯啊，大家可以来唱一下。如果有机会呢，到 YouTube 啊去抓一下这个《笑笑看一切》的 MV。这个燕子啊，多年来好像没什么变呢。哦，这个还是那么的漂亮美丽啊！来，我们来看这首歌，E = C， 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是1、2、4啊。这首歌呢，作曲的是徐嘉良，作词是李克明，真是很好听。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首歌。首先看一下第一个音是拉，我们先看一下 C 啊 ，C 大调。来，我们找一下拉啊，后段呢有一点点高，我给它降一个 key 来。那轰轰轰啦啦啦啦啦，好，来，速度1、2、4，来，我们把这个节奏器打开，3、4、1、2、3、4，啦咪瑞咪啦哆瑞咪，啦啦啦西啦嗦咪咪，2、3、4，啦咪瑞咪啦哆瑞咪，啦啦啦西啦嗦咪咪，2、3、4，来，我们来唱歌词。风吹彩云飞入山，跟大家报告，这个速度呢，124，真紧哈啊，比心跳快这么多，你看，然后再加上呢这个字又多所以我们唱的时候，请第一要唱的轻快，第二请第一个音，因为第一拍嘛第一拍是强拍，稍微用一点点力就好，其他的轻轻的唱。你唱的越用力，这就好比我们拍篮球、拍皮球一样，你拍的越轻，越靠近地板的拍，它拍第2下、第3下就会越快，砰砰砰砰砰砰。如果你那个拍的越用力，皮球弹的越高，你要再把它打下去的时候，就像打篮球一样，啪啪啪啪，就会越浪费时间，没办法那么快，所以一定要轻轻的唱。轻轻的唱，所以第一个音稍稍用力就好，其他的都轻轻的唱。来，啦咪瑞咪啦哆瑞咪，风吹彩云飞入山，飞来飞去哪唱歌。这个哪唱歌呢，他把它翻成国语了一边唱歌飞来飞去哪咧唱歌一边飞一边唱歌所以他写哪唱歌，不是边唱歌no no no no， 飞来飞去哪唱歌，飞来飞去哪唱歌。来，第2行。啦瑞哆瑞哆瑞咪嗦咪，瑞瑞瑞瑞瑞哆哆咪，2、3、4，啦瑞哆瑞哆瑞咪嗦咪，2瑞瑞瑞瑞瑞哆哆咪，2、3、4青春的心要闭口，逍遥天地天地这里要加装饰音来。那青春的心逍遥天地飞来跟阮唱着一首歌这也有装饰音，轻轻的滑过去从瑞滑到咪来。青春的心逍遥天地跟阮唱着一首歌。来，接下来。啦啦啦啦咪西西西啦西嗦，啦啦啦啦咪西西西啦西嗦，来，天大地大，缘分早晚的线，天大地大，缘分早晚的线。来，接下去。啦啦啦嗦瑞咪嗦咪咪这个咪嗦咪，你看一拍。缘分早晚的线一拍都这么快所以这个呢，一拍要唱3个音，那就更快了，对不对？啦啦啦嗦瑞咪嗦咪咪，2、3、4
唱谱的时候辛苦一点，因为很快啊。那我们等一下唱替呢，春去秋来小替换，如果你真的这个替换来不及，那也可以啊。我们来给它浓缩一下啊，浓缩一下怎么说呢？这个咪前面第一个咪不要唱啊，把嗦变成半拍，瑞嗦咪咪小替换，好唱多了吧？来。春去秋来小替换，春去秋来小替换，再来，从这里，天大地大，缘分早晚的线，春去秋来小替换。好，来下一个。瑞哆瑞咪嗦咪。瑞哆瑞咪嗦咪也是一样，这里唱谱呢辛苦一点，唱字就简单的来，轰轰呜呜，这个轰轰轰等第一个短，第二个长，这个也是第一个短，第二个长，轰轰呜呜，好歹天地看，轻轻啊都啊，轰轰呜呜，好歹天地看，那痛苦这个那。只有半拍就快多了哦，咪嗦嗦咪嗦哆西拉2 3 4，咪嗦嗦咪嗦哆西拉2 3 4啊，这个拿很快啊，很快。来，我们从这里来。那痛苦嘛动做几话2 3，那痛苦嘛动做几话2 3，那痛苦嘛动做几话2 3。来，我们从这里来接。轰轰呜呜，好歹天地看，那风苦嘛当作开话。轰轰呜呜，天地看啊，好歹天地看啊。这个那痛苦嘛当作开话，唱到这呢，这个哇有8拍，1 2 3 4 5 6 7 8有8拍啊。然后看到2条线，安尼表示什么啊？主歌唱完了，从这里绣球看一切就是副歌。好，来。我们把节奏器打开，跟着速度来把这前主歌唱一下，来1 2 3 4 2 2 3 4，风吹彩云飞入山，飞来飞去那唱歌。青春的心逍遥天地啊，地阮唱着这首歌。天大地大，缘分早晚的线，春去秋来小替换。风风雨雨，好歹天地看，那痛苦嘛当作几话。2 2 3 4，好，这样主歌就结束了哈。来。再给大家复习一次，来，风吹彩云来，1 2 3 4，风吹彩云飞入山，飞来飞去那唱歌2 3 4，青春的心逍遥天地啊，地阮唱着这首歌。天大地大，缘分早晚的线，春去秋来小替换。风风雨雨，好歹天地看，那痛苦嘛当作几话。1 2 3 4，好，来，主歌唱完了啊，来，我们把节奏器关起来，再来呢副歌啊。那我们先跟大家报告一下，来，我先把画面切小，来。我们第一次这个歌呢要唱2遍啊，2遍又多一点点。来，第一次从头风吹彩云开始唱，唱到上后边啊，唱到这样，看待一切过去的过去，看待一切。来，第二次呢，从这里那个从头呢又唱风吹彩云，又一直唱啊，一直唱，又唱到哪里？又唱这样，过去的过去，唔通留过暝，笑笑来看待一切，然后接着你3有这个副歌又再来一次但是唱到来看待一切不来看待一切来所以有第1次、第2次、第3次好，第3次还有一点点小小的不一样，等一下唱到哪里呢？再给大家报告来，我们唱副歌，我们抓一下音。嗦拉西哆哆哆哆哆哆
哆啦西哆瑞咪发嗦啦西哆，哆哆哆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咪，啦啦啦啦啦啦西哆瑞咪发嗦啦西哆，哆哆哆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咪，啦嗦啦哆哆嗦咪。哎，这个咪哦，这里有半拍，这里还有4拍哦，所以它是4拍半哦。来，哆哆哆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咪，啦嗦啦哆哆。哎呀，差8度，你看。它们上面没有点点，它有啊，它是高8度，它低8度哈。那个来，悄悄看伊切啊，悄悄干一杯啊，有缘大家来做伙，爱来做伙啦哈。悄悄看伊切啊，悄悄干一杯啊，有缘大家来做伙。来第2句，re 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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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 do re re mi do re。瑞咪哆瑞啊，这里要快哈！瑞瑞瑞瑞瑞咪哆瑞咪嗦咪2，瑞瑞瑞瑞瑞咪哆瑞咪嗦咪。来，我们唱歌词：红顶细树欢欢欢，哎，这样就滑过去啊，转音转过去就好了，不要太用力啊。红顶细树欢落随风吹，红顶细树欢落随风吹。瑞瑞瑞瑞瑞哆哆咪咪2 3 4，瑞瑞瑞瑞瑞哆哆咪咪2 3 4，天大地看自由飞。天大地看自由飞，天大地看啊，这个阔宽阔啦，天大地看自由飞。来，过来继续啦，哆哆哆哆哆啦，嗦嗦嗦嗦啦咪，哎呀，跟上面完全一样，对对，你没看错啊，也没感觉错，而且连歌词都一样啊，悄悄看一切啊，悄悄干一杯啊，哎。拄啊有缘即嘛输赢哈，啦嗦啦哆哆嗦咪，哎，旋律也一样啊，输赢唔免跋到底啊。不过呢，这个是闭口音，请要注意啊。至于这个悄悄看一切这4个音呢啊，这音是促音，就是要短啦哈。悄悄看一切啊，悄悄干一杯啊，输赢唔免跋到底。瑞瑞瑞瑞瑞哆瑞咪嗦咪，哎，瑞过去的过去，唔通留过暝啊，这个旋律一样。过去的过去，唔通留过暝，哎，这一句就不一样。咪嗦啦啦瑞哆西啦嗦啦2 3 4，咪嗦啦啦瑞哆西啦嗦啦2 3，咪嗦啦啦瑞哆西啦嗦啦2 3，啊，悄悄来看待一切2 3，啊，悄悄来看待一切2 3。好，过一个，咱唱到这的时阵呢。第1遍就唱完了，第2遍呢，刚刚跟大家提过，从头又一直唱啊，一样从接副歌一直唱到叫大家过去的过去，唔通留过暝啊，悄悄来看待一切2 3 4，过来。接这里3叉叉啊，来，悄悄看一切啊，悄悄干一杯啊，有缘大家来做伙。红顶细树欢乐随风飞，天大地看自由飞。悄悄看一切啊，悄悄干一杯啊，输赢唔免跋到底。过去哎。第3次呢，这一句不要唱，直接唱这里。过去的过去，唔通留过暝。好，这一句不一样。咪嗦哆咪嗦啊，这个悄悄零零要用念的。咪嗦悄悄悄嗦哆哆西啦啦悄悄嗦哆哆西啦啦悄悄来看待一切悄悄来看待一切2 3 4。OK， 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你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给您介绍的歌曲吗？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谢谢你，拜拜，我们下次再会。